离什么婚？不离。姐们儿，你一辈子都没有当富婆的机会，你老爷们儿好不容易给你这个机会，你怎么就那么不知道珍惜？他要是愿意喝那两滴的猫尿，你就让他喝成左手六右手七，争取早早就归西。大额险、意外险，受益人他写成你，总有一款理赔你。趁现在使把劲儿，喝二两不得劲儿，照着三斤去使劲儿，好酒量喝得爽，没人劝，没人烦，没人操心，没人管，争取喝成大脑发育完全，小脑完全不发育。等他老了，咱就给他喝热水，满满的一杯。滚烫滚烫，你看那脑血栓的嘴，嘚瑟乱颤的头，双手捧的这杯水，兜兜嗖嗖撒一腿，我顶拐拐里咋一看，烫的一腿大燎泡，疼得他是滋哇又乱叫。你别叫，你越叫我越兴奋，我一高兴我就带你出去玩，大东北数九寒天的，我就给你往冰上里，我就踢你拐棍，我也让你试试站不起来的滋味，我一巴掌给你扇了一正，胆结石都给你扇碎。到饭口炒脆骨，我就得意这一口，你不炫也得炫，剩俩门牙也得够炫。你想嘎，我让你生不如嘎，请叫臣妾扭车轱辘针。